荔枝、芒果、西瓜。天呐，不，那个西瓜铺在上面。一般我都整不会啊！哎呀，你把我都整不会了，宝贝。难会了。要不说经典？经典的，这个是巴斯克芝士的。这个也行，这个也行，行，可以。我屁股看要被震碎了。点开底下小房子就能看到哦。我是谁？我在哪里？28块钱一个啊。4号紫米哈。我们在南京市浦口区啊，摆摊做的这个叫水果千层蛋糕。5号。好嘞，6号。第一个蓝莓是吧？7号。哦，7号给你加榴莲，榴莲的话是38块钱，不是28哈。